他们在车子上在准备和朋友出去吃个饭。今天成都的雨真的好大哦，真不晓得咋那么大，不晓得是不是哪吒把成都的天空破了。最近成都一个本土的电影作品叫那个《哪吒之魔童降世》上映了，可以推荐大家去看一下。然后去了解了一下这个电影，然后发现这部电影很多的那个后期制作人员都是年纪比较小的，有些跟他们差不多大，有些比我还小。我觉得他们真的很优秀，年少有为，所以他们要努力，也要好好的拍视频、做视频。王博也在说下暴雨，哇没有吗？天哪，着了安起了。啥了吗？没错，芳芳现在又上车了，然后现在成都的雨下小了。至于为什么又上车了呢？因为我明明都到地方了，我朋友把我水了，一个电话过来说要去陪男朋友，就把我水了。我还冒起雨出去打车，等了那么久，很不开心，心情不好。还好现在马上要到家了，回家吃饭。跟你们说，现在朋友都是重色轻友的，有了男朋友就搞个好朋友，还是爸爸妈妈最靠得住。看雨下小了都不能缓解我的不愉快的心情。这个路啊，我的天哪，这个积水！经历万般险阻，他们终于到家了。然后我们今天就摆到这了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